那接着呢，就是一个所有的技师千年难解的问题。大家好，欢迎收看《潮文公主》，我是公主阿修。前几天呢，我收到一个 IG 的粉丝来讯啊，他问说：“公主，我想问一下，假设我在骑车的时候啊，按了刹车跟下坡啊，前叉都会发出 key口口，然后感觉好像车很不稳，要解体那种感觉，这个时候我要怎么样做处理？”其实说到底哦，这个就是你的龙头并没有锁定在它应该要有的位置，所以今天我们的影片呢，就是来教大家如何重新锁定你的龙头，让你的骑车可以更安全。在教会你如何锁定的龙头之前呢，我们先来理解我们自行车转向系统是怎么一回事哦。我们自行车转向系统呢，严格来说可以分为3大部件，第一个就是我们的培林，培林又有分为上培林跟下培林，接着是我们的破警器。破警器呢是拿来卡在前叉的内壁，让我们的前叉呢在膨胀之后可以完全固定住我们龙头跟上下培林的相对位置。那最上方呢，在我们龙头上方会有一个前叉的上盖，这个上盖呢就是拿来让你锁定我们这个前叉、破警器跟龙头上下培林的绝对位置。所以这3个部件呢组合起来是非常重要的，它可以影响你的整车的灵活性，也可以让你可能摔个鼻青脸肿。透过这3个小小的部件的组合呢，让我们的自行车有自由转向的能力。所以这3个部件呢，在整个自行车上面的占比跟灵活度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好，这个就是我们把龙头跟破警器分解开之后看到的样子哈。那这个呢，就是我们刚刚所提到的破警器。所以呢，接下来我们就要教大家如何安装你的龙头和破警器。首先呢，我们先把龙头的破警器先放回去我们的人家管内。那用一根6号或者是7号，看相对应的破警器它是用多大的 size 的工具哦，去顺时针旋转，让我们的破警器可以膨胀。它在管内它会做一个膨胀的动作，去盯住你的前叉内壁。那锁定呢，上面这一颗螺丝其实是有施工规范的，大概是8牛顿米。不过我手边目前没有这样的扭力扳手的工具，所以我先用这个内六角扳手去做锁定。锁到你觉得紧，大概7、8牛顿米啦，就是锁紧的这个概念就可以了。然后接着把我们的龙头套回去。但龙头套回去之后呢，最重要你会发现上面其实有多一节东西，这就是我们刚刚外露的那个前叉的内管。那这个前叉内管呢，我们就要加电圈。电圈高度要怎么决定呢？电圈高度啊，在加回去的时候，你会发现我们这个电圈高度是需要高于你刚才那个破警器的平面的，最好是可以高个2-3 mm 吧。这样子你前叉的上盖再盖回去的时候呢，它向下锁定的压力才足以去让你的破警器、龙头还有上下培林去做一个绝对的定位。那我们在锁紧上面这个螺丝，也就是前叉上盖螺丝的时候呢，你不需要像我们刚刚一样，你不要锁扭力，那你只要锁到上面你觉得紧了，然后不用非常的紧，只要稍微含住，然后让你的前叉上盖跟这个上下培林在摇晃的时候，你不会觉得它的 key 口会晃动之类的，这样的标准就可以了。那接着呢，就是一个所有的技师千年难解的问题，就是要如何对准我们的龙头的中心跟我们的这个前叉的中心。简单来说呢，就是看骑士心情。有些人呢，他的眼睛从头到尾就是都歪歪的，所以他觉得歪歪的对他来说才是正的。那自己在家做的时候呢，我自己的习惯呢，我会用这个把手的这一条横线来对齐我的前叉的这个轮轴的轴心。所以呢，简单来说就是以你自己看为主，你觉得正了那就是正了。那有些人会觉得说，我觉得稍微偏左一点才是正了，也没关系，那个就是看你自己个人的习惯。好，那在对完我们的前叉跟我们的龙头的位置之后呢，就是用我们的内六角工具把这2颗螺丝锁紧。但是在锁紧之前呢，请你一定要记得你的上面这个上盖一定要是破紧的状态。锁紧之后呢，如果你加了扭力扳手，或者是你去买那种单扭力的扭力扳手，通常是4到5牛顿之间。那我自己是有准备这一支 Back Tool 的工具啊，它是可以从4牛顿一直调到6牛顿的这样的一个工具。那我就会进行依龙头上面的扭力来帮它做这个锁定。当你要咔咔的时候，就代表它扭力已经到了。像我这一支龙头啊，它是大概5牛顿米，所以我们就锁到5牛顿米。好，到这边，然后接着呢，按住你的前刹车，摇看。如果你的前刹车按着的时候，你去动你的车子，没有听到 key 口口或者是很明显的啪啪啪，那基本上你的龙头就算是已经锁定完成了。接着就可以上路去试骑，看看你的龙头还不会像之前这样子，也 key 口口啊，或者是不正常的摇晃。
好，以上就是这一次教学影片的全部内容了。自行车转向系统可以说是既简单又复杂。简单就在于它虽然只有3个部件，可是复杂的部分又在于，如果你没有把这3个部件给锁好的话，基本上它会造成你后续很大的危险。所以呢，自行车转向系统在整个部件来说，我觉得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定要记得勤加保养跟维护。好了，如果你想看更多跟自行车有趣话题还有赛事分享，请记得锁定超人工作阿修频道，也别忘记按赞、订阅、加分享。我是超人工作阿修，我们下次见，拜拜。